Oh my god 누가 봐도 내가 좀 죽여주잖아 Right 둘째가라면 이 몸이 사람 大家好，我是哲涵老师。那么我是一位音乐创作人，也是一位词曲创作老师。音乐是很天马行空的，创作一首歌曲可以先有词再有曲，也可以先有曲再有词。我相信每个人的心里面呢，都种着一个爱创作的因子。真正的词曲创作要从你的心开始，创作可以有很多种不同类型的协作法。如何让创作达到市场需求呢？我们也愿意为你分享。我爱创作，从创作中我获得很多快乐，希望你也可以成为我们海龙的一份子。欢迎你